恭喜喜剧之王，恭喜李荣浩。由非官方主办的十大专辑暨十大单曲票选，2014得奖者出炉。就在金曲奖的前夕，这个奖对许多歌手及唱片公司来说都是重要的风向球，对入围者来说更像是一颗定心丸。十大单曲得奖的有徐佳莹、张学友、蔡依林等等，而不能到场的林俊杰更是特别录了感谢画面，足见对得奖的重视。其实这张专辑参与了很多，包括作曲、制作，然后配唱，跟伊森交流了蛮多的，然后可以真正有一个音乐上的肯定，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开心的事情，然后总算没有让伊森失望。对，谢谢。同为得奖者的韦礼安特别和前辈杨贤合唱歌曲，传承意味浓厚。我是一个民歌手，有没有为金曲做好准备？服装重点很不一样。有，那天我做什么访问，也有人问，就是说你会不会穿红内裤？我说哎，我有一件，我回去找一下，然后有找到，应该可以穿一下。对。Ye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